欢迎来到巴巴娱乐呀频道，请订阅频道，所以大家不要错过当天最热门的新闻。我们今天的时事通讯包括以下内容。欢迎来到巴巴娱乐呀频道，请订阅频道，所以大家不要错过当天最热门的新闻。我们今天的时事通讯包括以下内容：全国收视第一，看完谍战剧深潜，我想说，央视这次终于赌对了。央视的深潜口碑爆棚，才4集就炸了。诚意的新剧啊，爆款香十足，他可真有眼光。好剧就要霸屏啦！我的说，这剧肯定要爆，诚意又压中宝了。引言：谍战剧这题材啊，就像是自带流量密码似的，总能撩动观众的心弦。谍战剧那扣人心弦的基调是由暗流涌动、尔虞我诈和身份迷雾这些元素组成的。谍战剧一直在国剧市场的热门赛道上占着位置，从早些时候的《潜伏伪装者》，再到这几年的《梅花红桃无间》都是如此。这些剧作能成功，不光是剧情紧张刺激，还在于他们会回望历史，拷问人性呢。深潜把故事的背景放在抗战时候的长沙，这可是一座历史名城啊！数不清的英雄故事在这儿发生，数不清的悲欢离合也由它承载着。在这样特殊的时代大环境里，深潜这个故事格外吸引人。这可不单单是个谍战剧，更是一部人性的史诗。它会领着咱们踏入那个硝烟弥漫的岁月，去体会那些为了信仰拼搏、为了国家献身的英雄们的英勇壮烈的一生。深潜这个故事呢，是围着父子俩展开的。父亲云木之，他是一名中共地下党员，身份一直隐藏着。为了国家的安全，他悄悄地在敌人内部潜伏着。云鸿深这小伙子本来活得没什么烦恼，可他爹意外没了之后，就被卷进了一个特别惊险刺激的谍战谜团里去了。父子俩，一个为信仰而拼搏，一个为真相而奋斗，他俩的命运相互交织，这就成了深潜这部剧最主要的情感脉络。在那个特殊的年代，父子间的爱与恨、理解与误解，都被赋予了更深层次的意义。父子命运，身处迷局。云木之这人可复杂又神秘了，有着好几个身份，在黑白两道之间穿梭。他看起来是法兰克银行的职员，可实际上呢，他是中共地下党里的人。他在法兰克银行工作，名声好坏参半，在儿子云鸿深看来简直就是个卖国贼。他这种身份存在矛盾性，这就给他的命运埋下了伏笔。在那个不安稳的年月里，谁都得做出抉择，云木之的这个抉择啊，就意味着他的踏上一条满是危险的路。他心里很清楚自己肩负着怎样的使命，为了国家的前途，他决定把自己的真实身份隐藏起来，悄悄潜伏到敌人内部，靠着智慧和勇气为抗战出份力。他这一辈子满是传奇色彩，悲壮的牺牲精神也贯穿其中。你所描述的内容包含毫无根据的恶意诋毁内容。黑执事是一部日本动漫作品，并没有所谓战略特工这种情况，请不要传播不实信息。云木之的任务呢，就是去查一查黑执事到底是谁，还有他背后藏着啥阴谋。这任务危险极了，要是稍微不注意，身份就可能暴露，搞不好连命都得搭进去。不过呢，云木之毫不犹豫就接下了这个任务，为啥呢？因为他心里很清楚，只有把黑执事的真实面目给揭开了，国家的安全才能得到保护呀。云木之在调查时，那可是步步小心、谨慎前行，跟敌人智斗勇斗，智慧和胆识都远超常人。可是命运的车轮冷酷地转动起来，云木之在调查期间惨遭不幸，遇害身亡。他这一死啊，不光让家人陷入了巨大的悲痛之中，还让整个抗战局势出现了巨大的变数呢。云木之的死可不是一场简单的意外，这是黑执事处心积虑谋划的阴谋。他这一死，
也意味着这场谍战迷局既复杂又残酷。他的死就像催化剂一样，促使儿子云鸿深走上了追查真相的路。云鸿深这小伙子啊，打小就生活在条件特好的家庭里。他呢，对自个儿父亲的工作那可是误会大了去了，都觉得他爸是个卖国贼呢。本来啊，他打算去法国留学，学金融，想着靠做实业来拯救国家。可是父亲的离世完全改变了他的人生方向。云鸿深遭受了巨大的打击，那就是父亲的离世。至亲离世，他的生活也没了方向。他重新开始审视父亲的一生，想要理解父亲的选择，探寻父亲真正的秘密。他把留学计划抛在一边，斩钉截铁地走上了追查真相的路。云鸿深原本是个对政治一点兴趣都没有的年轻人，后来却成了卷入谍战漩涡的战士。在当时的时代背景下，他的这种转变就是无数青年命运的一个缩影。他本能够过上舒坦的日子，可由于时代动荡不安，家庭又出了变故，只能硬着头皮担起责任，迈向满是未知的将来。他在迷茫与痛苦里挣扎着，可他从来都没丢掉追寻真相的信念。他从父亲那儿承袭了勇气与智慧，在危机四伏的环境里，一点一点地靠近真相。程毅演的云鸿深这个角色，演的那叫一个深入人心啊！云鸿深内心的挣扎、痛苦和成长，都被他展现得极为到位。程毅一开始是迷茫又无助的，到后来就变得坚定而执着了。他靠着高超的演技，塑造出了一个在时代浪潮里不断成长的青年形象。云鸿深心路历程的展现，就在他眼神的变化和动作的细节上。他已经不再是那个充满天真烂漫的少年了，摇身一变成为了一名肩负使命的战士。3. 爱恨交织，共同抗敌。长沙这个城市有着深厚的历史底蕴，抗战那时候，它成了国共两党和日本侵略者争来斗去的焦点。云鸿深到了长沙，追查老爸的死因，同时开启了自己的谍战生涯。他就好比一个刚踏入江湖的侠客似的，对啥都满是好奇，同时又特别警惕。他不清楚自己即将面对啥，可他晓得找到真相，给父亲报仇。长沙这座城，于他而言，既是战场，也是试炼之的。文叶明是军统长沙站的一个组长呢，她可是个既漂亮又能干的女特工。她一出场，穿着就特别利落，正执行着暗杀叛逃的重要人物曲文志的任务呢。他的眼神又坚定又锐利，透着一股巾帼不让须眉的劲头。在那个不安定的时期，女性也担着保家卫国的重担呢，她们以自己的法子给抗战事业出份力。文叶明就是这些女英雄的代表。云鸿深跟文叶明的相逢，那可满是戏剧性。他们执行任务的时候不期而遇，刚开始互相试探、猜忌，接着大打出手，后来又合作起来，他们之间的关系就从敌对变成同盟了。这两人互动起来，那是既带劲儿又有趣儿。他们互相瞧得上，可又互相提防着，这种微妙的关系啊，让故事更有看头了呢。云木之死了，这事儿成了把云鸿深和文叶明联系起来的关键线索。云鸿深觉得文叶明跟父亲的死脱不了干系，就悄悄跟踪起他来。他想从文叶明那儿找出点线索来，把父亲死亡的疑团解开。而文叶明呢，不知不觉就被卷进云鸿深的调查里去了。云鸿深和文叶明在追查真相的时候，慢慢发觉他俩有个共同的目标，跟日本侵略者作对。他们发觉，唯有抛开相互间的偏见，通力协作，才能够达成各自的任务。在家国大义跟前，个人的恩恩怨怨都显得无足轻重。他俩开始携手战斗，就在敌人的眼跟前玩起了一场惊心动魄的谍战游戏。影对文叶明这个角色的诠释特别到位。文叶明的坚毅、勇敢和柔情，
都被她展现得特别到位。她可不是个徒有其表的花瓶，而是独立女性，有血有肉，还有思想感情呢。她跟云鸿深的感情不是一见钟情式的，是在并肩战斗的过程里慢慢产生的。这种感情更实在，也更能打动人。4. 细节雕琢，重现历史。深前的制作团队在细节上可是花了大力气的，不管是场景布置，还是服装搭配，都在努力还原那个年代的真实模样。长沙城的街景满是浓浓的民国风情，人物的穿着也跟当时的时代特征相契合。这些细节得到处理后，剧集的视觉效果增强了，观众也能更轻松地沉浸到故事里了。剧里的配角那也都是各有各的特点的。云木之这个角色由王劲松饰演，这人可太有心机了，心眼深得很。云弘毅由张天阳饰演，这个角色沉稳又内敛，心思还特别缜密呢。林乔松由韩成宇饰演，这人有勇有谋，还特别忠肝义胆呢。这些配角演得特别精彩，让剧集变得更有看头了。他们跟主角演对手戏的时候，那简直是火花噼里啪啦的冒，看得人可过瘾了。刘国辉和赵丽君这2位导演都有着很丰富的经验呢，他们对剧情的拿捏呀，对演员的指导啊，那可都是相当到位的。他们把紧张刺激的谍战气氛，还有人物间复杂的感情纠葛，全都表现得特别到位。剧里的打戏啊，那叫一个流畅又自然，干脆还利落，瞅着可让人热血澎湃了呢。文戏这块呢，细腻得很，把人物内心的情感世界都给展现出来了。5. 结语。深前可不只是谍战剧，还是一个有关信仰、牺牲和成长的故事呢。在国家危难关头，数不清的仁人志士为了民族能得到解放，为了国家有个好的未来，甘愿抛头颅、洒热血，这是多么英勇的壮举啊！在那个特殊的年代，人性的复杂和多面也被他展现出来了。深前这部剧啊，剧情特别精彩，制作特别精良，演员的表演也超棒，所以很受观众的喜爱呢。它使我们重新回味了那段不寻常的岁月，还让我们体会到家国情怀的巨大力量。它可不只是一部娱乐作品，还是一部有着历史意义与现实意义的好作品呢。它会鼓舞我们珍视当下的和平，朝着祖国繁荣富强的方向努力奋斗。